今天讲一下回光的练法。人从出生开始，一直就在顺着环境生活，两只眼睛从来都是向外看，人的精气神顺着目光啊就露出去了。所谓顺则凡，逆则仙，所有的修行都是闭目养神，防止精气神跑出去。因此呢，精华宗旨里面提到的全是逆法。阴符经云，机在目。皇帝素问也说，人身精华皆上注于空窍。在实修锻炼中，眼睛最为重要，长生之方就依靠它了。开始实行回光的时候，要专注练功100天，在100天之后，光就会自然的凝聚。闭目回光的时候，会产生米粒大小的光珠，那是真正的神火啊！光的回法以及回的程度，就是人们常说的火候。在实修界有一句话叫师傅传功不传火，其实呢就是把修行方法告诉你也无妨，但是啊，掌握火候绝不是一两句话就能说清楚的。人的精华是凝聚在眼睛中的，这可是人身上的一个大关键。你们想一想，假如一天不静坐，你的神光随着视觉到处流转，能有个完吗？这完不了，外面的花花世界根本看不完，没有尽头，非常的耗神。现在的人喜欢睡觉之前看会手机，看着看着就睡不着了，失眠了。而且呢，就算睡着了，也是身体睡着了，神没休息，人就会做梦，做各种上天入地的梦，醒来发现还是精神头不好。假如修炼者突然有一天他想明白了，能抽出空闲的时间来静坐了，让自己的神休息一会儿，那就是莫大的修行了。这一条啊，就是最玄妙的道理了。因为着手练功就是要由浅入深，你总得有一个微妙的开始，一个小小的开始。还有就是最重要的一条，就是不能间断，功夫要始终如一。上面说的这些呢，只有真正的修炼者才能明白究竟有没有道理，有多少道理只能由个人去体会了。总之啊，要达到海阔天空万法如如的这种境界，还是得从入门的开始。下面就是练法了。这个练法以前提到过，就是静坐的时候观看鼻尖，因为眼睛所到之处，心意也跟着到了，心意所到之处，气也就跟着到了。这并不是说让你把意念集中在鼻端那里，也不是说让你把眼睛盯着这个鼻端，这只不过是借着这个鼻端来做一种标准，本意并不是在鼻子上面。因为静坐的时候眼睛开得太大啊，就会看得过远，就是于是呢就看不见鼻子了。太开的缺点就是说你的神气被眼前的景物吸引了，这还怎么静坐呀？如果眼睛闭得太紧，那就等于合上了眼，那就更看不见鼻子了，对吧？太闭的缺点就是容易产生昏沉的现象，很多人静坐然后睡着了，唯有说眼睛垂帘的适中，恰好能望见鼻尖，最为恰当。所以取鼻端作为标准，这只是让你垂帘做到恰到好处之处，使光能够自然的透入，似有似无。眼睛看着鼻端是一个简单的办法，实际上是为了举目一视定个准则，到了大后期也完全不用管它了，无他为手首耳。